有吗？有，你压到我的脚。不好意思啊。来，麻烦请你下车。那你刚刚停在那边不动？我要让对面的过去啊，因为他现在黑色的车卡在那里。你讲啊，让你先讲哎，我刚才看你停那边。没有，因为刚刚那边行车记录器有在这里，在这里。资料拿好，抄一下。我觉得你现在这样态度有点怪怪的哦。你刚刚压到我的脚，我对不起，我刚刚回去看你为什么停这边，因为你塞到车道，白色的车子，你违规，因为白色的车子，因为白色的车子。你身份证先拿给我，你现在把身份证先拿给我。我没有身份证，驾照。我现在身上没有带驾照。那请你跟我回去准备。好，我可以跟你报身份证字号。我现在没有带那个。这样太夸张了吧？你刚压到我的脚，你现在压到我的脚，你压到我的脚。那我真的对不起。那个11东64，麻烦请你们支援一台警车到那个建新街11号前。我那台刚刚白色的车后面卡住道路，然后黑色车在那里，我想说我车道，我要当我等回去调监视器，好，你压到我的脚了。我真的很对不起，而且你刚刚骑得很近耶。你刚刚真的骑得很近，我骑得很近，那你就知道我骑得很近了，你还故意压我的脚，我没有故意，我真的没有故意，我真的没有故意哦。没关系。好。请问3栋可以支援一台警车2名警力到建新街11号前吗？我熄火。关心呐，不好意思，我现在全程开始录音了。结果那个民众他开车啦，压我的脚啦。我真的很不好意思，我是不小心的。我刚刚也跟你说对不起了，我真的没有注意到，因为你刚刚真的骑得很近，所以我没有注意到。你是故意要的嘛？我不小心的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我真的不是故意的，我真的不是故意的。我刚刚是要让车过，我这么守法要让车过，我没有去硬挤那个小通道，结果还要被你拦下来。我真的很对不起压到你的脚，我可以赔偿你。可是我不懂你现在勒索你这样讲会好像变我在勒索你，我不是在勒索你啊，我只是要依法令。没关系，我等一下会有行车记录器，你看了也会知道我真的在让车，我真的在让车，我不是那种会故意去挡路的人 ，OK 吗？我也真的很对不起。我等下到行车记录器还要看监视器。好，没关系，那我们等一下看。可是我不懂为什么警察要用这种态度。我明明压到我的脚，你今天你的脚被压到，你不会生气吗？可是我第一句开下车窗，我就说对不起了。我第一句就跟你说对不起了，然后我也跟你说我在让车，可是你却不听，你也不谅解。本身违规要我谅解什么？我并没有违规，我在让车。好，那是你的说辞嘛？对，这是我的说辞。但我不懂你现在的态度到底什么意思。没关系啊，我就依法行事嘛。什么法？道交条例、刑法，好不好？什么刑法？刑法，你看压到我的脚，伤害，就算你不是故意的，我也要告你过失，好不好？可是我脚在痛，我现在脚很痛。你好，那请问一下，为什么要用这样子的方式去对一个明明是遵守法律在让车的人呢？压到人家的脚，遵守法律因为我已经跟你道歉了啊。道歉如果有用的话，警察就不用在了。好 ，OK， 那如果你确定你要现在这样子处理，那我们你要恐吓我们没有，我说我们就这样处理。我说你现在想要这样处理，我们就这样处理。你看我明明就没有恐吓你，为什么要说我恐吓你？1号东64回答。请问你那边是建新街几号？11号前面。我没有说你在恐吓我，我说你刚才也想我这边都有录音，你录我也录啊。对，我知道。我说你现在你刚才不是讲了一句说，你现在要这样也没关系啊？你这不是恐吓我？我说你现在这样，我遵从你。我说你现在这样子，我遵从你。我刚刚是这样讲的哦，我这边有录影哦。随便你怎么讲啊。我嘛是人在北部市的啦。我一开始就跟你道歉了嘛。打电话问一下，看是不是同一件。我一开始就跟你道歉了。为什么没有办法好好讲话呢？为什么民众没有办法好好跟警察好好沟通？我不懂为什么没有办法好好沟通？我明明就已经先道歉，想要处理事情了，结果你还是想要用这种态度，我真的不理解。身为一个民众，我真的没有办法理解为什么警察要对人民用这种不是沟通的态度。
我真的是来沟通的我真的。我是依照警执法来对你做询问，不好意思。但是我是很乐意配合，但是你的态度真的，我跟你讲啦，你压到人家的脚，你再跟我讲态度，你不觉得很可笑吗？我先道歉了，我真的先道歉了，好不好？那不然我也一样无视你的脚，然后我再跟你道歉，你接受吗？你不能接受吗？我还真的能接受，因为如果我脚没受伤那是你说辞的。压到那一下，我就是以为我差点我脚断掉了，我跟你讲。可是我真的，我真的，首先我真的没有感觉到，再来我跟你道歉了。如果你有任何问题，我真的也很愿意去配合去赔偿，但是我真的不理解为什么要用这种态度。要不是我是警察，或我看你早开车绕了。我真的不理解啊！我真的不理解。警察，或你只要开车绕跑。不是啊，你如果没有那样子鸣笛，我当然不会发现啊，我当然很抱歉啊。我就说，我就讲嘛，如果我是警察，你今天就走了嘛，对不对？我真的不是很理解，我明明就已经先道歉，我还跟你想说我要配合，但是他刚才在那边停着，没有，然后后面的车就过不去，然后我就回头过去看怎么了，结果我过去的时候，他就突然开车压我脚。他刚刚真的，我真的没有感觉到他我压到他的脚，因为他接近的时候蛮接近的，我想说。因为我在那边等的时候，这边有一台黑色的车，哇开天，然后有一台白色的车挡住，他就被你垮嘴巴。因为我是在让，需要你是先你跟我同事讲，你是要先我们请把人带回去物理所还是怎么样？因为这边是发动的，还是你看你要把好不要录了啦，我们这边有在录了。你看你如果要办的话，要去我们所办比较方便，还是再去发展比较方便，还是再去发展比较方便？再去3年，再上吗？你要办吗？还是没有，就看一下他行车记录器，看他说辞的。可以，这我接受，我接受。我只是觉得，为什么我明明就合作态度，结果刚刚就好像我是故意的，我是来闹事的一样，我不理解。我明明就是在让车，我不想要堵住，我在让对面的车。我们都有在录了，我们有在录了。没关系，我们回去看行车记录器。好，那我现在这个车子要怎么办？先请他回去，我同事先把你开到旁边去，好不好？先开合法的地方。好，可以，我可以。那你现在就先拔下给我同事啊？现在拔吗？现在。不要，我觉得我不行，我需要我带着过去可以吗？啊？我把行车记录器带着过去可以吗？你行车记录器会不会那个循环录影？我有点怕，应该会吧？要先拔下来。好啊，先拔掉比较好。对啊，不然到时候你唯一可以保留证据都没了，你不是多麻烦的吗？啊你车子身份证给我抄一下。身份证字号吗？对。这个我看一下啊。不用了啦，我们。你是不相信警察是不是啊？不是，因为刚刚他给我的态度让我非常不相信。我们帮你好不好？他们刚来而已。好 ，OK。报告我一下。没事啊。我帮你放这边。本分局同仁处理交通事故，准备返回驻地的时候，经过桃园区建新街发现有一部自小客车违停，同仁上前劝导，驾驶在驶离的时候车轮有碾伤同仁的左脚，导致有挫伤。同仁持验伤单到辖区道诉派出所来提出刑事告诉，基于维护自身权益的主张，本分局予以尊重。按经桃园地检署侦查后，申请简易判决。桃园地方法院于110年3月26日依过失伤害罪简易判决该名驾驶拘役10日。本分局尊重司法调查的结果。有关网友于网络上质疑本分局中心员警有碰瓷的不当行为，本案是本分局交通中队中心员警于劝导违规车辆驶离时，不慎遭该车辆碾伤，同仁提出刑事告诉，对方被桃园地方法院判处拘役10日。警方呼吁各位网友理性以对，尊重司法调查的结果。